8月3日是大熊猫淘淘的生日。如果淘淘当年没有去野外，今天的他也许也会像他的圈养大熊猫同胞们一样，在熊猫馆里享用人类为他制作的生日蛋糕。但是淘淘的字典里没有生日蛋糕这个词，他拥有的是自然的风，是野外的一座座山林。作为全世界第一只成功野化放归的大熊猫，淘淘回到山林已经快14年了，现在他已经16岁了。尽管生活在野外，我们和淘淘没有失联，现代技术手段让我们知道，此刻他可能生活在四川石棉县的小象岭山系里，他有自己的地盘，早就有了后代。淘淘的故事永远都是那么引人入胜，那么的经典。嗨Panda，治愈系熊猫故事。淘淘是一只天选小熊，从它被孕育开始，就集合了最优秀的资源。这是淘淘的爸爸，大熊猫卢卢。这就是卢卢。是。这淘淘也不是嘛。这是庐山的嘛？啊，就是庐山县去。你看，他发情了。标记。淘淘是在已故的大熊猫专家胡锦处先生的关心下诞生的，在熊猫专家的撮合下，卢卢和草草生下了淘淘。不仅爸爸卢卢是野生的，妈妈草草也是的。草草1岁被救，就跟着人类生活，既很亲人，又保留了野性。而且草草生淘淘的时候8岁大，第2次生娃，是最佳繁殖年龄，又有经验。所以当2010年的8月3日，草草在半野化环境生下淘淘时，草草妈妈带起娃来游刃有余。淘淘出生以后，科研人员为他做过一次体检，就把他还给了草草。从那时起，人类就在淘淘的成长过程中躲到了幕后，他们不给淘淘喂食，让他从第一天起就对人类保持警惕。大家都很清楚，淘淘将来要去哪里。一只准备回到野外的熊猫，不能爱人类。每个月的3号是淘淘体检的日子，为了不露面，两脚兽都穿成熊猫的样子。小小的淘淘充满了困惑，不过却保持了对人类的警惕。妈妈草草是淘淘最好的教练。淘淘2个月大时的夜晚，他们家来了一只果子狸，果子狸还没有走近，草草就果断扑了过去，把这个鬼鬼祟祟的家伙撵走了。但是草草只追出去2步，就立刻回头，回到儿子身边，以防果子狸的调虎离山之计。护崽、驱敌、判断风险、克制追击，一整套动作，草草在几秒钟之内完成。对淘淘来说，妈妈的每一个反应都是活的教科书。草草教会了儿子爬树。淘淘小时候有过为了避险，在树上躲了36个小时的记录。淘淘接受的特训，还有妈妈之外的2只脚的熊猫人也帮淘淘训练。在四川的野外，熊猫最忌惮的对手是豹子。为此，工作人员做了一只豹子玩偶，放到淘淘面前。淘淘非常警惕，就在他想凑近看看的时候，假豹子发出了叫声，淘淘立刻上树。过了很久没有动静，他才赶下来，脚一着地就一溜烟跑远了。除了这些基本的生存技能，淘淘还接受了一项特训，那就是学会打架。野生大熊猫是领地意识极强的动物，可是在人工环境下长大的熊猫，这套社会行为有所遗忘，所以也陪团队专门训练淘淘怎么驱赶同类，学会避险。淘淘1岁半的时候，除了妈妈，没见过任何其他熊猫。工作人员在确保安全的情况下，把另一只1岁半的同龄小伙伴放到了淘淘的地盘上。淘淘非常好奇，仔仔细细地打量这个跟自己长得一模一样的小家伙。然后让所有人欣喜的是，他克服了好奇心，冲这个外来户发出了驱赶的低吼。那一声低吼意味着他及格了。2012年秋天，淘淘2岁0.2个月，培训合格。草草妈妈遵守着千百年来熊猫的基因，毫不留恋地驱赶了孩子。淘淘勇敢地离开了妈妈，独自走向密林深处。这对母子成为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母兽待宰野化培训的第一个成功案例。2012年的10月11日是淘淘的放归日，淘淘要离开所有的保护，独立生活了。他要从四川石棉县境内的栗子坪国家级自然保护区的妈妈地出发，开启野外生存挑战。选在妈妈地是有原因的，因为这一带地处小象岭山系，是野生大熊猫栖息地破碎化、孤立程度最高的区域之一，当地熊猫数量很少。淘淘在这里起步，风险相对较小，比较容易建立自己的领地，又能给当地的野生种群补充熊口，未来能复壮小种群。没想到放归那天，淘淘表现得非常一般，他没有生龙活虎地冲出笼舍，
当专家领导亲手打开淘淘的笼门时，他在笼子里呼呼大睡，最后还是被背板推出去的。上山之后的开局好像也不惊艳。放归之后的4个月，淘淘都没有离开放归点妈妈地，一直围绕在周围500米半径范围内活动。小橡林有47000多公顷，90%的地方覆盖着植被、竹子和水源都不成问题。根据前期普查，这里面生活着13只野生大熊猫，偶尔还会有雪豹、黑熊来串门，果子狸和黄喉貂更是常见。淘淘这只刚上山的年轻小公熊做出的判断是，先不急着往山上走。直到4个月后，淘淘摸清了周围环境，才开始向海拔更高处行进。差不多也就在这个时期，淘淘失去了信号，他脖子上的项圈脱落了。也陪专家们连夜寻找，在海拔3300米一棵枯树旁找到了脱落的颈圈，周围没有打斗痕迹，大家稍微放心。为了给淘淘的野外闯荡重新加一道保险，监测队员持续寻找他的踪影，有几次在远处见到了淘淘。在2013年的10月13日，也就是淘淘放归1年之后，监测队员在海拔3000多米的丛林中发现了正在觅食的淘淘，于是用麻醉针击中淘淘，将他回捕。回捕淘淘，目的是给他检查他的身体状况，给他重新戴上项圈，确保他的熊身安全。一切结束后，大家陪着淘淘等麻药苏醒，在淘淘将醒未醒的时候，监测人员赶紧溜走。淘淘醒来，大概以为自己做了一场大梦，晃晃脑袋，懵里懵懂，摇摇晃晃地走了。淘淘的新项圈2013年10月戴上，直到2015年10月又一次自动脱落，所以这2年里，人类是知道淘淘的行踪的。淘淘往西去了公益海，往东走到竹马河，他越过了山脉，离开石棉县，跑出了栗子坪保护区，去隔壁的甘洛县考察了一番。淘淘的活动轨迹从海拔1800多米到3300多米，面积达到30平方公里。看过了不同的风景，尝过了不同的竹子，淘淘最终把自己的家安在了保护区的中心地带，他成功建立了自己的家域。3岁到5岁是危险最多的成长期，所以人类也看得最紧。真的等到2015年淘淘的项圈再次脱落，他有5岁了，监测人员就没有再给淘淘戴项圈，淘淘真正的消失在了山里，暂时和人类失去了联系。直到2017年的12月底，监测人员才再一次找到了淘淘，再次用麻醉针对淘淘进行了回捕，抓紧利用淘淘被麻翻的短暂时间，对他进行了体检。7岁的淘淘体重115公斤，除鼻梁上一处打斗留下的伤疤之外，全身无外伤，没有体外寄生虫，牙齿磨损程度低，各项生化指标正常。在野外生活了5年的淘淘，健康又健壮。淘淘的故事还没有结束。几年后，专家们在栗子坪确定了一只雌性野生大熊猫的行踪，给它编号 LCP92。通过生物技术，专家们确定这只熊猫身上有着淘淘的 DNA， 正是淘淘的女儿。2024年3月到7月，大熊猫国家公园石棉县管护总站的巡护人员在公益海区域拍到了2只大熊猫的求偶画面，工作人员事后捡走它们的粪便，发现雄性大熊猫就是淘淘，而与它交配的伴侣也是同样放归野外的大熊猫化岩。更有意思的是，在2只熊猫相遇的地点，还发现了另外一只雄性大熊猫的痕迹。科研人员初步判断，淘淘应该是赢过了情敌，才获得了化岩的青睐。这一切都说明放归的孩子们具备野性，融入了当地种群。12年前赖在笼子里不肯走出去的2岁小熊，用10多年的时间交出了完美的答卷。多年来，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累计放归人工繁育大熊猫11只，野外存活9只，其中7只成功融入了有灭绝风险的小象岭山系野生种群。这条路是淘淘第一个走通的。淘淘的成功离不开他已经去了熊猫星球的爸爸卢卢，离不开如今被熊猫迷尊称为草太后的妈妈草草，也同样离不开照顾他的那些奇怪的熊猫人。嗨胖的治愈系熊猫故事。